狗子在家睡觉，突然听到打雷声，立马爬起来，趴在窗户看到外面在下大雨。随后狗子看了看时间，发现都快晚上6点钟了，爸爸依然还没有回来，肯定是早上出门上班没有带伞。聪明的狗子打开抽屉，叼起一把雨伞，准备出门给爸爸送雨伞。当狗子准备出门的时候，被下楼的妈妈看见了。妈妈也明白了狗子是要出去给爸爸送伞，但是外面在下大雨，狗子也没有雨衣，出门肯定会被淋湿，很可能会感冒发烧。妈妈灵机一动，拿出2个塑料袋给狗子做了一件简易雨衣。穿上黑色雨衣，戴上帽子后，就让狗子出门去送伞。狗子叼着伞在大雨中一路狂奔，丝毫不在意地上的水坑和淋湿的毛发。即使是大雨淋湿，他帅气的发型依然阻挡不了狗子前进的步伐。随后狗子来到红绿灯路口，看到是红灯后，狗子就只能耐心坐下来等待。迎面而来的呼呼大风把狗子吹成了狗。等红灯变绿后，狗子立马起身向目的地飞奔而去。而此时站在公司楼下的爸爸正在焦急地等待雨慢慢停下来。下一秒让爸爸感到惊喜和意外的是，狗子叼着雨伞从雨幕中向他飞奔而来。爸爸看到狗子头发都淋湿了，十分的心疼，随后给轮胎穿戴好帽子，撑开伞带着狗子一起回家。这么温馨的画面也太美好了。这里是萌宠报道局，关注我了解更多萌宠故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